前两天刷到了小米书7在试驾的时候疑似出现异响和漏液的视频，现在官方回应来了。小米表示，异响是因为有食指卡入刹车盘，检测取出后异响消除。车身滴水是因为试驾路过了积水区，售后检测并未发现水壶漏液等异常。对于这一解释，网友关于漏液的质疑基本消失。不过仍有老司机在争论食指会不会卡进刹车盘，有的人表示10年难遇，有的声称自己也遭遇过。情报官认为，现有证据无法表明 SU7 存在质量故障，我们应当对官方解释给予信任。